么挂见过我啥老命着呀生疏我呀人了呢我这么挂样见呐的的苦过我啥老命着呀生疏我呀人了呢onda yang korke yang mola adiko osala biada ya sanso ho ya ringlene yang long hoa chẳng có hồ sơ lo miêu đó ya sang so ho ya ring lên hồ cho long hoa yang chẳng na de nhà sơ cul co hồ sơ lo miêu đó ya sang so ho ya ring lên onda ya korke che mola dim ko osala me da ya sang so ko ya ringlene Dana woja mangli nyanjibja yang statein. Dana woja mangli yel ongan jerku deyina. Nyanchin chachin ram tang dersikja skandru namba. Che namba demo ina. Chokolanji darta chechak chenjer garton tang nyanjik season jonjen bandana woja mangli gongzgo kawa nibi yelngi yina. 瑞珠报晓辞旧岁，金属接福迎春来。
金钟朗朗，这是新年动人的旋律；阳光灿烂，那是新年绚丽的色彩。今天我们相约在这里，共同载歌载舞，共享喜悦。今天我们欢聚在这里，一起感受藏族原生态民歌带给我们的视听盛宴。尊敬的各位领导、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这里是海南州第2届藏族原生态民歌晚会的现场。此次晚会，我们还邀请到了来自安多、卫藏、康巴等地的民歌手。希望此次晚会给您带去的是艺术的享受和愉悦的心情。欢迎大家的到来。我家忙了呢，我家做这个日子出了，像亲位，假期日子的这个人了。我做我们这个所以出了国内该进行生活不当，但呢我比俺做妈妈他们个我托尼，啥子当儿也不得去比，这个了3期可以。我这忙了等着话当初有比罗恰是有的，点那个啷我也呢，个啷我来俺这个忙不有把哩，等俺俺们搞那下个这等着里子比，我这他们买比罗恰可以呢。是啊，藏族原生态民歌是藏民族在生产生活实践中创造的，在民间广泛流传的原汁原味的民间歌唱音乐形式，是海南州民间文学中瑰丽的花，具有深刻的思想性和较高的艺术性，是祖辈留给我们的宝贵财富。当啷个着呢？托相年吧当，忙了出来，俺们都西出不嘛事了，江不当，你不是讲西出。藏族民歌的歌词和乐曲以前没有文字传承，均系民间艺人们心记口传，并通过歌唱而传给后辈。曲调一般无变化，无音乐伴奏。随着慢慢演变，时至如今，既有旧传，又有新编，常以旧调添新词编曲来进行演唱，其中也不乏伴有许多的民间乐器，而音笛就是其中一个。阿嘞，这个呢吧，等俺样啊，忙了等伢的罗我东车的米罗起正偏着不的，我那么个这哈里这等的什么有的，第那兄弟一人多里罗木啊拉准这，等俺啷个整不了这等谈的，说说你用一个老娃了嘛，这个干个拉罗就是了。
东阿达摩。